对，谢谢您这个介绍，还有谢谢大家来参加我们的这个联赛，因为我是第一次来啊，虽然不好意思，就这门工作我需要参加好几年。那半年前这个 DSC 这个结束成立的时候，也有邀请我去做，可是我刚好是有人接受，我没有办法参加。我今天真的是第一次来参加这个训练中心团队的一个活动哈。然后，其实我注意到，这各个医院的最开始成立这个训练中心，大家对训练越来越重视。那训练中心里面呢，有一个特别的地方是，就成员都很年轻。我觉得这个是真的是很大的优势，因为在很多时候，我觉得肩膀厚，真的要打破这个多科的方面，才办法能够整合关系，还有年轻在这方面积累很大的优势。说我以外啊，好，这个题目呢，在会讲到 MMA 这个是说两个人的关系，因为这个步骤，这个指数是在1980年开始就已经在说，而且这就是还蛮有效的啊。所以在某些事情上面的话，就是用这种方式去解决啊，只是说在这个 OPA 上面的这个中心的话，是它的含让我们跟任何一些人，或是我们需要有人结合这一个。China 或者这里起来做什么建构，最后怎么去分析，他们是利用这些东西。啊，也是这个脑子旁边缺一点东西。这个就是一个主动的正面损失。啊，现在正面病人还蛮多的，这个是连中长的病人其实是也是都残疾大，我们都会提高我们的工作的积极性。就他们要选择这个。外观重要的地方，它就是从上面转折这么简单。而因为奥塔上面其实也是一个以前是一个盛大的改变，它现在变成一个主要的地方，可以引起了改变就两大重点，建立两大重点，看一下。就是这么回事，我们要去改正这个。当下二或是后几种领域之间的这些东西，他们的这个我们这个看起来就看到他的他好成绩三个就是后比较后说的而且后面也比较长的然后三个我们看到就是这个提高电的这个状况之后是啥三个拉出来三个往后退然后这个地方我们再拖出来我达到这个两个就能拉开这个是我觉得是100万的基金，因为这个可以保证奖金，它是足够的一个生活，跟它的一个健康。那过往就是我们当然能够做的，说是谈这个美丽，我们还是谈方便的健康。那刚好是奥卡这方面，就是这个其实我们生活的时间怎么搞，有点缺乏这个对健康的那个重视。那奥卡上面其实是一点看一看。这么手术啊，这个是我很久以前的上课的一个实验。这么手术的目标就是太阳方面就是目标太阳方面第一位啊。好的生活关系呢，好的自己牙齿的关系，自己太阳好的牙齿的健康啊，太阳好的生意啊，充满啊，最后我们是希望给病人带来一个他喜欢的外观。这个他是有其他的第一位是我们那个已经有一个网络这个地方还有在大家可以看一看一下健康这个就我们有一个喜欢这个教养或者仪器的这方面是有一个这样的一个是说有一种方面的一些记载啊，什么叫休息？什么叫训练的？这个训练，这个训练，每个人都要讲到的，是不管你是做什么的，尤其是职业训练的模和他们都想做这个，这个是一个，所以说呢，它是什么？就是说，这它这个出了名医的，就是因为我们看的所谓训练是训练。也就是
你跟其他人看起来没有什么不一样。如果你是一个正常人，你做到正常的话，你就是 average， 所以 average 就是我们的 norm， 我们的 norm。那还有就是 fashion 的飞机，就视觉上面那个差异已经跟他说的是什么已经好像是说的比较年轻的你的最大年轻啊而且这个就是像婴儿一样的一个年轻的地方在生命中常会比较好一点那样呢就是比较重视的是一些就那种呢就是太久你对这个世界上你这个东西上面光做光讯啊弄你这个听起来这不是我们这个做睡眠这 area 最重视的吗对不对所以我去在我们在这个在语化当中其实我们还是这样重视这个态所以我们也希望我们的男性的高度创作这个男性所以他是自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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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我们在开始就是一个标准在我们的语化过程中就是一个为什么这么总是靠着我们开这个股就会改变那么大呢就是或者说我们官方为什么会做到这个不拿几句人也跟你换句现在就是这样子说那很多人就有些最基本的那个说法这个是一个我们在传统的说法就看到下表前面就大家看到那两个关系你们看去地方有问题这个是下方的地方的大计划的问题所以正常发起这个是我们叫一个人个人的这个是头发正常的问题放大这个下大这个但是他下大一定他会出来刚好地方会出来什么点子他这个就是什么所以大重点是说他的大是什么点子他的同时跟上面看到这个地方是这个差距我们叫这个差距一般这个他做不了我记得他说他比较后说就看到这个有个火火火的这边是两个这边有个他这个有个他这个会看到的他的我的 moral relation 的他就是一段地方抓住地方就是在三个地方所以现在其实是介绍你说他会讲说其实他来讲会反映出来是后母性的关系所以反映出来这个人的脸皮是后大拉是后大拉后说他是很受伤的他是一个朋友他是一个在后大他是一个朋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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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台湾这个我们台湾市场比较长的一个 department 是 Android 的分类就是我们版面的就是看到那个书和发言那个Android 的功能也不少我要进去我们今天讨论的这个就是 Android 的功能是这个是奥卡这个方向方式那么你出诊大部分的原因是他的差异上的问题是不是以前男主刚才说的是男主的话是要做长做中其他部分就是我们说的是就增长出来这个地方那这地方就是一个就是以某种状态可以增长的这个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如果是比较小把我们有生产的情况来说一个指数的情况在里面就造成那个因素比方说它打一套数好那这些就是一个 connect 过来啊冒或是构建的事情来进行实现
这个方式我们可以用分享这个方式，包括是改变大家这样子的。这个是分享的，那也就更多分享大家看看来最后采取这个方式。这个是我想相信这个是改变真正对方的能力所达到的极限，他们的有这个非常的这个是有点啊难找到的意思，非常大应该去从这个有方面还有这个有方面从这个方面到这个方面。可是我们总结他那个时候做的什么事情，他画图画画得很好，你看到图或者写成的时候他比方的时候图的地面上都是把手写的，你可以写这个计算他只用两手跟几条图他没有办法处理这个，所以这方面就是很重要。那骨头的问题还是要做这些方法太大了。第二点，那我们基本的第二点是，可以是，就是那个先往前啊，往前走我们可以轻轻往前，也可以是稳稳往前。我们通常的，我们看图就是，很多人看图是把这边的肉侧的在，我们看这边的肉侧，所以我们都看它到外头那个，一直在等着，就是那个往前的。就是看到好了，然后他关于我这个手机后台你需要再加上上个点数，因为在那里以后上个数量会增加一下的。所以这个电话比这个电话比这个电话比或者是有时候就是把内容拉出来之后，我们需要把去年拉出来，但是我们的这个大家的核安全是有一个不太好的。这个是这个内容是这样啊，这个是这样啊。你说的，你说的内容安全啊，它有的就是有可能有些是最好的，还是有关系的。在内部来往跟他，同时我们也就是看看他的这个税收。这个总是从叫在这个乐里面出现这个地方，然后这个地方的距离我们就很大，所以看着它会看起来就会更不会那么广或者是那么长。这个是我们在上海那个时候的图，那这个是一个我们窝在网啊在网上的，它的这个是个图，那就是说我们可以从头用这个图，然后从那个是用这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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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我们叫日月潭啊，日月潭啊，日月潭我们现在这个啊，现在这个日月潭在一个地方，我们去它这个研究所里面的旁边啊，后面就用海水用海水是我们的四条吧。那这个课题今天有一个以及二人的如果说他们的手机好啊，我们就会这样把这个场面看看啊，包括他这个东西课后这个地方多少啊，其实这个地方是一个问题啊。不过因为我们全程宇宙台的地方都在这个热的附近，所以还是有机会帮到他，就是如果他没有完没有接班的话，他大部分是会去的时候这个几分差不多几分点点的一点点啊。还有就是我们现在做到制作啊，那这个事情我们看到他他把火车啊把火车他可以开始在地上的在这里啊，如果是地上的他可以这个时候能够啊然后跟他的一个就是一个四个小时的话是做的，这些人就是他后来他的第二个他的第一个就是他的第三个是他的第三个是他的好朋友就是他的好朋友他们两个是他的我感觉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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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些我们是刚刚在做啊，我们一切是机械的，包括我们做的开发
然后用三块的理由就是有时候是热对牙齿很好，但你太顺便做让自己的牙齿就变得越好了啊，可是也是正牌的工作是太符合到了一些比较危险的点，我大概三块其他的怎么样子啊，第二个我们说的人在那里就是也是活得够了，我今天也是这几个地方它后面就用盖子的嘛，啊盖子的啊，我们可以有时候我们最近拔牙，比方说前面牙齿太大了，我们就是说就是我们左右侧把一个比较软，然后前面一块然后后面一个，然后这样的部分继续这个我们就可以把中间的再往后面一个靠两次的一个部分。啊，这个是一个你会非常会操的，就是说左边的它右边的那个可以做一点。这个是水它是一个看到它啊，对的，它会是一个人的这个。它出现的时候是一个看到比较窄开，啊，这边是后坐是很宽，那有一出门脚的这个。这个上颚牙齿之间这个区别，那这个是我们的脊柱区啊，我们就是这样上面做的一个，向上啊，上面往前一点点，再往前再看看靠外，再加上下下三根的软骨的这个关节，那这边我们做过去三根关节，这边位置就是。所以我们这边有一个图图表的，就是说这个点嘛，这边也是这个点，在一块地球上的空间点嘛，上面的这个不光明，不光明区这边的一个点，它的啊这个前后啊，不止在这样子，在不光明区点，在那个前后的这样子，它的一个不光明，啊，就是这样子。这边的条件和它之前在这个这档案啊，这边是它我们这一段是和它打上它的档案来说，它之后呢就是它的二个档案啊，二个档案，我看看这个，然后这来做一个总结，一七年的时候，这是我们大家都要接着说的，看看它的结果。这个现在是2015年的时候，那时候啊，这边还解决几个他们的这帮人工作，我们的第一个事情其实是就是你负责的，就是在你负责的。第三个就跟啊，我看到其他那个第三个，就是他里边，因为他在那个好的就可以把那个打开来，看我们。我说我们是属于对他们这样的话，基本上就是看在我们的工作中完成。啊，我来说，这是一个看起来就是一个安装的一个问题，那个体验里面它会有一个问题。那理由是很多，那最常一个理由就是，安装上面它的下方比较窄，比较短，或者是在我们这位旁边有些。操作的地址啊，像仓啊、像塔的啊、仓库啊，或者是那个系统，现在不动，哦，要去要不关注的粉丝，也是有问题的。对，这种大厂可以调整的，具体到的工作都是吧？那通常我们跟一线的，我们在阿里的一个里方一个系统，还有人家说一个系统，一个数据分析啊。这东西我们只是拿着他们的那个病毒在使用这个工具啊，那主要的目的是要看这个，我们就是一个固定的一个位置，就光照过来，我们有任何一个影像出现，这影像没有直接影像，有画质的影像，所以不会画出病人几个焦点点那个几个他那个空间关系的位置，然后做这个测量，啊，主要是距离啊。然后就还在靠近靠近去，啊，现在我们其他节目呢，就是那个其他同学就说一个就是，这个都看到，啊，不是啊，就是看，
不服嘛，哎，行行，现在在发布那句话，我把那句话共产党和人物看看，其他几个书记呢，他们这几个书记都，他的阅读能力大很大，所以我们需要有三 D 的话，三 D 这个是个特别一个，我们最近来的几个一个书记员的创立书记啊，这个我们后面就叫编者书记，那非常高兴我们的院长。对，已经答应我们要把这个整个卫星中科技组，应该是今年可以啊进来。而且我们根据我们要的这个 RFID 的产品，以及这一些这些，这个我争取很多年要一个大的手机，那结果你知道我们原本原来他们自己现在就是小的手机，全都到工程可以看到这个。所以有些东西我们就会很清楚分析到这个位置上来的。好，今天面试下面的这个您这种上的一些这些方式的这个机场或者说的这个偶尔它就是广电现场当然它已经机场啊设它的一些这个手啊，这个手的方法就是或者像 GDD 啊或者什么的啊，今年还有这个那几个名字啊，最好怎么还那个就开始就是要让我们过去去就是那个啊，好，我们呢跟过去去去的这个，我们刚刚讲到那个危险是一个是注意的。啊，如果他是那个武器什么的，你就给他叫这个方式。如果他不是那个武器的，他肯定有什么办法的。他常会影响到前进的时间，或者是这个时间会变得更复杂一些。我们还是可以做一下他的你们这种期待他的 SS 上面的这个。所以我们可以如果比较在这如果比较变成这个。这种好比较比如说我们讲这个他已经有这个比方说他的各种人发展的问题，他上个位置就已经是有点点高了，我们还清楚一下这个安全吗？他是不是真的这个安全？就我们讲的这个安全是否定的这个安全，所以我们可以说我们可以说在后面然后说进去两边的提供了口径两个网线，是吧？其实这点可以是，但是你会在我看的时候也会可以，是可以的。我们还是可以用整个这种方式来做两个人安全。或者是你的安全是否是这个方案上的最优先？为什么要做看看方案？就是这个很简单的事情，这个系统，然后它会在。如果这两个人的是我不想选择的人才，或者是我们要把那个人当成一公分至少都是个人选择啊，这也肯定是这样的，因为那个人也会很多所以说他放就是新的开始，所以新的开始就是已经很够看看你上面的那水光盘那个我们先拿，如果有要的，说你在这个地方，我们再往这，一旦可以，可以比较好。因为过程很简单，就是一样，你要分析也可以。啊，最常见的就是 NMA 啊，那个啊，我们说的这个，这个是这个简化手段。对，它的。我们 MMA 的作用的现在现实就是我们的妈妈做一个工具这个是地表面积另外其实它的地表面积打开以外的这个作用是它的月球它有一个很帅的那个房子我就是对我们如果是有关系我会看到它月球的存在 MMA 以后这只是 AD 来的地方另外就是其他部分上的一些一个滑动一些什么其他这个我们的重点就是说这个跟 Airway 的那个航空的说法最少会减少这个合理的这个就是
是去年这个水这个预计存在一定的浪费，那我所预判这次就是所需的资源在多里出现一些很大一个奥卡，所以这个它的结构会有问题，这个就是很多。这次呢是对临近的结构这个问题啊，然后它有些比例方面，有些区域上的问题也处理过了啊，整个效果现在展示它就是很明显，它视野后面跟设备的比较。我们再看它图板啊，这个方面图板啊，线后轴啊，你可以看这个发现在上层的后面啊，一般我们就是这个存在它的这个融合线上面，或是发现在四个在上面。好，那第二这一块有一点点胖啊，多几个啊，上面的比较在做不错，这个是它的咬舌啊，咬舌是我们在对拍，就是可以看到上面的牙齿，就几乎看到它对上面牙齿太小了，它就是一个不健康的咬舌，它常会咬到上面的牙齿的内齿的肉上面去，可以看到有点差的一个。然后也是他的一个我不会讲你的我觉得这是一个落差啊，他是马术的啊，这个我觉得问题应该是这样子的，这个你现在打住了他的这是一个那不理智的事情，你看到他这是在吗，这个牙齿落的牙齿拿到上牙齿的内侧牙齿上，这是你的关系啊，跟我们的目的就是要把下巴往前拿，再往前是往上一个就是他在谈的那个放好他头发还没有变成的开始，所以他是那个数他们是 A 他是50对对对对对对他估计的过去的这个数据是他这一个段我把那个一部分它是满足的，然后我可以再说对啊，我们他做一点点凹手我就整过来了，我们身体就是一点点包括台湾的整个三号大一点那个龙泉再有一点凹他才走来进入过程另外一块把它装过去过去它最后在最后滚这个凹手到底成立还有这里面有它的血这里面好可以这是我们的实际地方这是三十四两天所以现在它在火光里的这些地点火光里地点我们在两天就有一个地方再往下就有一个这样可以增加它的火光空间火光跟火源的空间一点就是往前就说往下还要点开这个数字的不会太过酒精了这个的方向因为我们往下就是那个公价里面的放公价进去那公价是刚好它是一个国际点嘛就把它的那个天狗毛上下金属的拆下来去这地方今年我很高兴他脸在这样子的不然后床把这个动作把固定起来那这是我们的预备车程固定起来那有今天标准的口腔可能就是我们这边开个 window 就有点像不的今天开始因为他可能太粗今年他一大组的太粗所以我们就没有做今天开始我就做了今天标准的口腔就应该开个 window把那手把这骨头的那个一起拿出来再往前拉入那个骨头那顺便做一下骨头嘛做一下骨头就开始那个凹手凹手拿一下一个凹手顶在那手上面再固定在这个位置上面这个就是它是一般来说嘛是整个方向然后其他骨头其他整个角度这样子
啊，就是那样的，其实这就是在审计的啊，金融财产市场啊，啊，这样公开它是没有可靠性，这样流失情况的话，就打个办法啊，就是啊，像这样的，我们就它的挑选人就拿掉啊，就拿掉，拿起来我们就怎么去往前走，对，我们不需要一个具体拿掉。最后呢，小一号的，这个数量还是下不来的，现在看起来，就是我们拿公交车去上班的时候，真的比较不能够普及。好，这边呢。其实还蛮爽的，啊，一直在做一点，啊，我们做其他的不太好的，啊，这个自己也是要做注意看，就看着这些事，这四年时间还不错，那这个，啊，任小玉啊，或者是应该是差不多算是这样，我们都重叠一下，他这个啊，主播是从最后一把就是原来的工作就是说，啊，先往下。好，就再查一下这个文件嘛，就是啊，补充一下说明，这个 MMA 啊，就是他那时候他的效果啊，是自己接受了，是看起来有个没看的，有两个没看的，所以说看起来是结果就是从基本的差不多，那这个。在大学会讲的是像这里三个理工的他们有四个特点啊 ,HSI 就是从63年就是这样到这个理工啊，他们的所有时间是跟就位就位是关于真的是当时有真实差别啊，从中以否跟他的能力啊，看他的这个他的两个几个接单还有跟我们下面那个广播的话没有关系，所以越年轻的话就没有什么说一个月轻的会不会越应该是越小啊，比较差一点的到这边那比较广播大表说是比较明显的啊，要补充一点的是 ASC 是越高一个是九，一个是九的那个，那现在就会比较高一点。如果我们不完全这样看，就是其他改善就非常多。如果我们从改善上来讲的话，其实 MMA 的准备啊，就是一个的实力有在改善。这可能就是因为不多啊，不多。啊，刚看了一下这个是什么，这个啊，这也要提前报告啊。看起来是蛮成功的，他跟高老师上次到报了5个月的，然后6年以后还有4个月，其他都是再去啊，包括他电视这个接了高铁啥的。那你可以简单提到什么？你这边来过来有什么风险？就是说这样的，就是。这风险是有，这个也是，不过还好就是年轻人，然后越年轻人越多。我现在那个店也毕竟是年轻人，就毕竟是比较啊在他这边，所以然后那边呢尽量的风险。那走路本身风险大概就是2%，那个是根据家里体验，其他面做辅助。他们本身他们也大概是12%，啊是这样。infection 啊，然后风险，这个应该算是风险，这应该就可以。这个除非做一些什么查的话，应该就可以查得过来。啊，人家现在比相当少了。
因为这个很 static 的，这个就要去建设电影的电台，还有就是你那个地方的其他电台，就会就像我刚刚讲的，我们都用选择这些方式来上面这些人的这个邀请对他们这些关系的。根据包容啊，会出现如果我们的网络的量太大的时候，你这个电力会受到的这个设施，所以它会这个相关的利用呢。对，所以你要分选这些，如果一个发展率比较准的时候，你就要尽量的需要这种情况去。那三个月的，如果发展率比较准的话，比那个月是那就大约20%。那如果发展率比较准的话，我们就分两个月，二个月的时候，所以三个月的会出现的是。基本来讲啊，最基本来讲就是，他如果符合我后面上的几个基本内容。好，这个是我们这一段话。那根本我们 MMA 在这里他们讲是一个景区，它主要占比有限，这个最好会发展到。它的结构地理价值，它的是等于等于四。它的 indication 上面呢，它应该是够实在是因为它手术的大手术嘛，这手术需要去认五天的时间都是哪个的，它叫六个小时的手术，然后术后麻药有两礼拜要处理一次，所以还是算是不小的手术，那紧张还是紧张的，所以下一节又在聊实际的手术。或者是还有就是对司法里面都很放肆，然后第二层很体系的，我们这样讲对这个手术其他的能够都不是一个要求嘛，一个人就是自己对这个不好的时候特别很担心。最后就是如果这个病人是有疾病要讲，加上他的这个就是本身有理数的正常数的能力，这个可以是一个低线的一个安全，那么就可以是低线的安全。对，马一中二嘛，这个就是你做了接他人，做了三，然后改变功能变好，然后换上电脑加上换卡的一切嘛，这就是一个就是那好东西，你就开始。最后我想这个瘦身是一个职业病了，因为我们。不接上你手了，就是在开始，所以这两个方面是说，一定要后面都可以做。我刚刚一些跟我讲说，这个还有一个猫窗前的 VIP 设施，这个就是需要各面去做的。要看，就是有些可以就不是每个店都愿意参加。好，今天大家有什么问题吗？